小孩整天要吃的可爱吗？嗯，七七可爱吗？小七，可爱吗？你要干嘛？嗯，大半夜不睡觉要干嘛？嗯，你看哥哥好乖哟，你也要乖乖的啊！你要干嘛？要干嘛？要吃东西啊？半夜不能吃东西，会变胖胖嘞。不能乱吃东西，要睡觉觉，睡觉，要不要睡觉觉？睡觉好不好？睡觉好不好？才睡觉，七七也睡觉，好不好？乖乖睡觉了啊。七七也乖乖。爱你爱你，爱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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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睡觉，好睡觉，好不好？